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Cowboy Fitness 高级教练 Tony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聊力量训练时你需要注意的安全隐患有哪些。OK， 第一点呢，我们来聊一聊训练器械安全的问题。当我们踏入健身房准备开始训练的时候呢，我们第一点一定要注意的是什么呢？选择一个适合自己的重量，不要盲目的去跟随别人去做动作，或者是学习别人的动作。如果你真的有问题或真的想学习呢，我们随时可以去咨询一下别人。我相信健身房的大家呢都是非常非常友好，也很愿意去帮助你。其次呢，训练前我们需要做好防护措施，把我们的保护杆给架好。我们选择挑战新的重量的时候呢，我们最好是需要找到别人的保护。其次呢，我们要注意好自己训练的度。这个时候呢，就不得不讲一种疾病，它叫横纹肌溶解症。当我们肌肉组织被破坏的时候呢，吸血红细胞就会产生，它会进入我们的血液循环。这一过程呢，会对肾脏造成影响，并很有可能造成肾衰竭。常见的症状呢，为可见的肌肉疼痛、压痛、肿胀无力，有可能会发烧、全身乏力。这个时候呢，你的尿外观呈的颜色呢是茶色、红葡萄色或者是咖啡色。OK， 讲成这样呢，大家可能不太懂。我们举个例子哈，当你的身体受伤的时候呢，它会流血；你的肌肉受伤呢，它同样会流血。它流出来的东西呢，就叫肌血红细胞。这个细胞呢，它是通过我们的肾脏、肾小管排出去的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一个的小球。如果说这个小球卡住了你的肾小管，你的肾功能会下降，慢慢慢慢的就会不工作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就会得到这种叫横纹肌溶解症的病。这个时候呢，如果你去医院呢，医生会给你通过一定量的静脉注射来缓释以及冲杀肾脏。在最坏的情况呢，患者可能需要通过透析来帮助肾脏复原。所以呢，我们训练前后一定要及时补充水分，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。其次呢，我们要注意好保护我们的膝肘关节。我们膝肘关节呢，会很容易在于我们运动中造成一种什么现象呢？超伸现象。膝肘关节的超伸原因呢，主要是因为我们手臂没有足够的力量。比如说我们在用手支撑某个部位的时候呢，肘关节的超伸锁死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整体来说会比较轻松。当你的手肘微屈，手臂受力过多的时候啊，你会感觉到比较乏力或者是抖动的现象产生。所以呢，我们要加强我们手臂以及腿部的训练，提高我们的力量的控制。其次来说呢，你自身也需要有意识的去控制以及避免膝肘关节的超伸、手支撑的现象。可以选择在你对抗的时候呢，手肘微微的弯曲一点，这样呢能更好的保护我们的肘关节、膝关节。大家可以这么理解，关节呢都是有活动次数的，一旦过于磨损或者受伤，是非常非常难以恢复的。会大大影响我们的生活，所以平时日常生活中而且训练中呢，我们一定需要多多注意这个现象。 OK， 那今天这一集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下一期呢我们来讲一讲哪一些习惯会影响你增肌的效率。